竹玄文，我有事要问你。你昨天晚上说的话还算数吗？哪句话？我们重新开始。你的意思是说，我可以继续追求你了，是吗？我的意思是，我答应做你女朋友。耶！干嘛？恭喜啦！古董真有福气啊！古董威武！你在开会啊？我百年好合，我刚才就告诉你了。啊！什么呀？都被看到了。散会。